所以今天电动车股票反映着特斯拉股价上扬，那么 IC 设计反映着辉达盘后也大涨的力道，面板股票今天也是不是有稳定军心的表现，所以大盘今天还有机会收红吗？我们请问资深专家胡玉堂老师。玉堂早安。伟路各位投资朋友大家早。好，玉堂，目前大盘站在17800点以上了，哇，又是一个近期的新高价位，眼看着大盘快要挑战连续8个星期上扬了，现在还可以再度观察台湾哪些值得投资的标的呢？好，没有错，当然就是顺着产业的一个趋势发展，这些乐观看明年景气的一些产业个股，原则上我觉得可以比较偏多去做一个操作。举例来说，昨天法说的元泰做电子货架标签这一块，他都说了明年的部分不担心订单而是担心产能，因为真的是供不应求。所以你看这个法说释出乐观的消息，元泰已经很快就攻到涨停板的一个部分。当然从这个电子货架标签它相关的合作厂商，第一个你看到像是 IC 设计的311的晶弘，晶弘的股价今年也是呈现强势性的一个大涨演出，刚刚一度攻到涨停，来到271元。那如果说你要布局在电子货架标签这一块的话，比较落后性的甚至跟面板算是有点这种成长双引擎的，像是华星集团旗下的3049的核心，这家公司我们是日前有跟各位谈到，因为在今年前三季其实它的营收表现算是相当不错，因为单就它的触控面板的贴合业务来看其实很稳定，所以它前三季就赚了0.97元，现在股价只有在票面额大概10块钱附近左右，是3块而已。再来刚刚谈到电子货架标签业务这一块，是它在去年才刚切入的，所以说在过去一整年来讲这个 ESL 的业务对于核心来说算是一个蛮大的贡献，因为算是比较利基型的产品，第一个毛利率也高，第二个它整体的一个出货比重来看，公司在前两天也谈到明年2月会有新的产能到位，所以在电子货架标签的这个整个模组业务的一个部分明年会呈现倍数性的一个成长，而且营收的占比从目前大约10%成长到20%左右。所以如果以股价的位阶来讲的话，这个元泰晶弘都已经冲到这种历史的一个高位阶的话，以3049核心来讲，第一个位阶不高，第二个顺着刚刚谈到的一个逻辑又算是集团旗下的小金鸡华星集团嘛，毕竟年底做账，华星集团又是市场上比较具有共识的个股。所以原则上第一个我觉得在电子纸这一块可以比较偏多去看。第二个当然就是从美国的这个昨天的一个财报，大家就是等到这个盘后才公布的 NVIDIA， 那果然 NVIDIA 的一个财报算是相当好，所以说在这一块来讲 NVIDIA 的一个供应链当中，当然第一个台湾第一个会先想到就台积电，当然你看台积电的股价好像比较没有反应，那我会认为说毕竟这算大牛股，而且它是外资的一个菜，所以我觉得在目前来讲，其实外资在过去这一个多月来对于台积电已经开始转买了，所以我个人我对台积电的看法中长期的展望其实我是蛮乐观的，尤其他未来这几年要去美国去日本设厂，所以这一块是没有问题。尤其 NVIDIA 在财报当中也谈到几个重点，像是资料中心的业务、游戏业务的部分都比去年有大幅度的成长，所以台积电虽然不动，但是呢你可以去看这个上游的晶圆代工台积电稳在这个600元之上之后，旗下的这个封测的这个合作伙伴，你可以看到2449的晶圆电，我觉得晶圆电算是看起来有点底部转强的味道，因为第一个去观察外资在过去大概这2周以来已经开始转买了20000张左右，以晶圆电来讲，其实今年前三季它已经赚到了2.89元，全年赚4块钱，原则上我觉得应该是不成问题。那刚好这一波外资转买之后，你看2449晶圆电5日、10日跟月线都即将穿越季线跟年线的一个反压，算是一个底部转强的形态获得一个确认。而且刚刚谈到 NVIDIA 的一个部分这个后段的一个封测的一个订单几乎都是交由2449的晶圆店去做一个封装测试的一个部分，所以或许你看到台积电好像不太动，或者你看到它的这个窄板的个股金星、锦硕股价在这一波也写下历史高，你可能也不敢买的话，那相对比较在低档的晶圆店的一个部分，
或许在这个地方，我觉得外资的一个买超，我会比较乐观去期待。好，所以晶圆电就是台积电的合作伙伴哦，而且它的上游客户还有联发科，目前联发科1070块钱的价格，等于说联发科这个星期突破了1000块之后，这个星期目前每天联发科的股价现在都暂时保持在1000元以上。那当然，联发科的历史高价位是1185元，是在上半年了哦。好，那这个今年呢，我们看到刚刚有五大天王刷新历史新高价，包含6138茂达，茂达今天又改写历史新高价位喽。问一下玉堂，6138茂达现在241.5哦。我们知道茂达也是电源管理 IC， 那股王6415的矽力也是电源管理 IC， 所以矽力可以涨到5000多块，现在茂达200多块，是贵还是便宜哦？今天又再刷新历史高了呢？好，当然啊，你说贵还是便宜哦？我觉得，当然以本益比的角度哦，本益比的一个角度去研判呢、啊，本益比的角度去研判呢、啊，我会觉得说可能还不算贵哦，因为第一个你去看到矽力 KY 哦，如果我们从本益比的角度大概去推啦，好，今年矽力 KY 应该可能赚到60元，应该是不成问题，但是现在股价5000多块，已经快算，我们都算80-90倍，快100倍。那刚刚谈到6138茂达的一个部分哦，第一个它有子公司大中哦，然后再来刚刚谈到 NVIDIA 的部分，电源管理的一个 IC 的一个部分哦，它又是主要的供应商，前三季赚9块，所以全年你说赚到12块不成问题，本益比目前大概出乎算接近20倍左右，我觉得第一个还不算贵哦。当然，因为它股价短线急涨之后，或许大家会觉得啊，追高是不是在第二根再去追有点高了？但是你还可以回过头去看，我记得在日前我大概也跟各位谈到，今年获利也是算是呈现大幅度成长的，在快充电源管理 IC 这一块的3588的通家，因为你去看通家，它今年的获利哦，其实是呈现三级跳，它第一季赚0.7，第二季赚1.6，然后到第三季它赚到2块，所以说以这样的一个获利的成长性来推估的话，到第四季的一个部分应该维持在2块钱以上不成问题，因为它10月营收又写历史高，所以它明年来看市场估啊赚一个股本不成问题。那本益比按照目前的股价来看的话，大概16-17倍，我会觉得如果在电源管理 IC 这一块，又算是本益比更低的。当然，我觉得位阶我当然不敢讲它很低，因为毕竟这一波 IC 设计都涨很高，但是有时候真的就是趋势成型之后，这个高还有更高。你看这个股王矽力 KY， 这个从3000、4000到现在5000，然后把整个 IC 设计族群，甚至跟它更相关的电源管理 IC 的族群哦，整个带动上来。所以昨天的茂达公告之后，刚刚聊到的，我倒觉得本益比甚至相对更低，而且获利成长性更高的3588通家而言，或许股价再挑战新高的机会，我觉得也是可以比较乐观去做一个期待。好，3588通家现在由黑的翻红咯，目前通家也是反映着十月营收创历史高，现在是170块5元。那6138茂达也有做电源管理 IC， 现在244.5元，改写历史高了。那么还有一个6104创维，现在再来挑战历史高价，十月营收历史高，现在6104创维也有196.5元。所以今天的 IC 设计，我们首先先看到联发科这个星期稳定在1000块以上哈，所以2454联发科，还有包含像是6533金星科，金星科就是联发科所转投资的，那金星科也看好明年在 IP 智慧财产收入的业绩还有机会增加哈。我们早上金城的头条也有跟您报告这个留意的焦点，金星科也要在元宇宙的商机持续的增温哦。今天元宇宙概念动到例如 mini LED 哈，因为它要显示器，鼎元、光磊现在都是在盘上的一个部分哦。那还有像是微风电子，今天股价也再度的改写历史高。那么我们看到要用显示器来看网际网络的世界，今天的面板股友达、群创明显的带量上扬。哎，请问玉堂，这个大盘哈17800点，今天面板股很帮忙哦，目前涨幅都有4%以上，怎么看待呢？好，没有错。到了年终之际，我们可以发现到资金开始有转到一些先前跌升的族群，除了这一波的电子有接棒补涨的味道之外，面板这一块好像也有点走要利空出尽，好，动到的驱动 IC 昨天先动了，好，
敦泰天域，因为先前面板整个景气下修，驱动 IC 也下调，但是看起来好像已经经过这一波的利空整理完之后，有浮出底部的味道。那群创友达来说，当然第一个，我觉得产业面的一个部分，或许他们可能还在走一个修正的一个阶段，但是不要忘了，股价是走在前面。好，投资人你要有这个观念。好，就像你今年在上半年看到面板的获利很好，但是为什么股价先修正？因为可能就是反映今年的三四季面板的价格下滑。那现在已经来到第三、第四季，就是先前外资看保守的时间点，但股价反而没有破底。你看像友达的部分，股价站上所有均线了。好，那看起来这个形态不像是走空头的股票哦。好，因为经过了这大概半年多的整理之后，我觉得有一点点利空出尽。好，所以说在这个地方的布局，第一个顺着我刚刚谈到的一个逻辑哦，就是说从这些低档股的一个部分，金控也好，哦，你可以看到中低价的金控股外资的买盘比较坚定，然后面板双虎的一个部分，法人的买盘看起来也有开始去做一个回复，所以或许我们刚刚第一个聊到强势族群类的 IC 设计，当然比较积极的投资人，你可以比较勇敢的追进，但是我觉得在低档股的一个部分，在年底看来之际，补涨的一个机会还是有的。